镜周刊报道，新婚人妻杨谨华旺夫带财，日前带着老公 Ben 出席经纪公司春酒 ，Ben 竟意外中奖，还加倍再捐出去，将春酒推向高潮，真的很会做人。就连拍戏搭档黄建伟都说 Ben 令人如沐春风，舒服、温柔又很绅士。自己和老婆都想嫁了，可见杨谨华真的嫁到好汪。以从艺界人间蒸发的 Elva 最后一次现踪，大概就是本刊拍到她在2017年底跟嫩弟新欢在北市东区钱柜约会，最近传跟 Elva 失和的闺蜜杨谨华竟然痛得踩点，而且热烈勾着新婚但没宴客的有钱老公。不过杨谨华的发丝也是被吹得风情万种，老公的肚子突突，总之看上去也是蛮登对的咯。明明就已经是颇公开的情侣，不过李千娜跟 Echo 去看林俊杰演唱会时，还是各走各的，不知道装不熟个什么劲儿。倒是之前热炒暧昧，炒完就散的免洗绯闻男女邵雨薇跟小乐，完全没在怕人家说话凑对出席。只见邵雨薇妆容较素，而且表情偏僵，小乐倒是一人拽的拉风。